事关世界，情动古今。我们关心过去一周，也关注未来一年。欢迎收看《时评天下》，观众朋友，中国科技有可能反超美国吗？虚实多久？英国经济学人判定中国已成为科学超级大国，依据的是什么？中国自然指数2022年首度超过美国，凭的又是什么？英国科技史专家李约瑟问：为何中国古代科技行，近代却不行？李约瑟之问，现在有答案了吗？中国在2016年发射的人类第一颗量子卫星，为什么取名叫墨子号？视频天下关注天下，首先事关世界。在中美科技战持续升温的背景下，中共中央总书记习近平提出要力拼在2035年成为科技强国的目标。习近平在全国科技大会、国家科技奖励大会及两院院士大会上表示，把中国建设为科技强国是近代以来中华民族孜孜以求的梦想。针对当前国际局势，习近平指出，科技革命与大国博弈相互交织，高技术领域已成为了国际竞争的最前沿和主战场。中国必须增强紧迫感，加大科技创新力度，尤其在集成电路、工业母机、基础软件、先进材料、科研仪器、核心种源等6大领域，要确保重要产业链自主、安全可控。事有凑巧，英国杂志《经济学人》不久前刊文指出，中国正迅速成为科学研究和开发领域的全球领导者。在题为《中国已成为科学超级大国》的文章中指出，透过对研究基础设施、教育和技术的大量投资，中国现在可以与美国和欧洲等传统科学强国相提并论。该期还另有专文报道及评论华为公司的科技自主。文章指美国的疯狂打压已经失败，西方是时候放下中国科技落后的老套错误想法了。而就在中国成功取回月球背面的月壤时，各方对中国科技发展的关注也明显上升。所以石先生，您怎么来看全球的科技发展局势，尤其是中美之间的科技竞争态势？您觉得中国科技会有一天反超美国吗？而如果会，还需要多久？好，就拿你最后一个问题，我们咱先回答啊，就是也许大家最关心的问题，就是中国的科技有可能反超美国吗？啊，我个人的观察，个人的研判，我认为大概率会。啊，如果稍微大胆一点的话，我说一定会啊。至于说大概需要多久时间，我也比较乐观，我认为对绝大多数人来讲都是可预见的将来，也就是说你稍微等一下就可以等到这一天到来。您这么肯定的认为美国科技无需太久就会被中国反超，这要从何谈起呢？就从那个你刚前面引述的《经济学人》这个很重要的一份刊物开始啊，《经济学人》最近有一个专题啊，这个专题专门研究中国，专门讨论中国科技啊，它专题的主题就是啊，面对中国科学的快速崛起啊，的副标题是应该欢迎呢，还是应该畏惧？但是这个《经济学人》本身并没有给这个问题给答案啊，他的意思就希望读者自己根据相关的讯息来做一个判断啊。然后呢，经济学人当然就提供了很多讯息给读者做参考了。这个经济学人在所有相关的讯息中，他自己做了一个判断，他认为中国现在已经世界上的科学的超级大国啊。那么这个话，我相信很多观众朋友过去都没想过啊，有可能这回事儿。但经济学人是这么判断的啊。那么他甚至还很果断的就是这么说，就是美国疯狂打压中国的科技，包括打压华为，已经失败了。啊，这个西方人是时候放下那么长久以来对中国科技是落后啊这种落伍的一种看法了啊。所以总的来讲，我认为至少在我的一个经验里面，我认为西方的主要的媒体如此的直接指出美国的疯狂的科技打压是失败了啊，以至于愿意修正他们过去对于中国科技评估的一些错误的看法，我认为好像还是第一次，前所未有。没错，印象中我确实是从来都没有过。改革开放以来，中国经济发展虽然迅速，但对于中国的科学与技术，西方总是有许多刻板印象。比如中国基础研究水平不高，中国的科学技术主要是靠模仿甚至抄袭。中国制造虽然畅销世界，但缺乏出色的自主自家品牌等等。没错，
对于中国科技，我相信大家的印象呢，就是你说不要说是个30年前、20年，甚至10年前，估计一般人对中国科技呢，基本上还停留在刚才你前面所讲的很多人一个刻板印象啊，那就是模仿啦、抄袭啦啊，甚至没有自主的品牌啊等等。我觉得这个也可以理解啊。那么，甚至于《经济学人》杂志，它本身在5年前，也就是2019年的时候，它也曾经做过一个同样的一个题目啊。在那个题目里面，他那个时候问了一下。他说以今天我们所了解的中国的政治体制下中国的科技能够取得快速发展吗？他又问了这个问题当然他没有回答这个问题，他的答案就是说让时间来给证明吧那么现在5年才在5年，他自己已经找到答案了。过了5年后的今天呢，《经济学人》终于找到答案，而且是相当肯定不带任何模糊或犹豫。为什么呢？如何解读？我觉得是这样的这个有3个角度的观察第一个角度呢，肯定就是跟刚才我们提到的，就是美国在过去几年疯狂打压中国的科技，尤其打压华为这个事情有关。那么而且这个现在可以看到经济学人自己都承认这种打压没有用的，失败了我们怎么来回顾一下？我想大家都还记得吧？大概特朗普上来以后，大概从2019年开始2018、2019年开始就抓住这个这个华为往死里打，对吧？以洪荒之力以举国之力来打华为。那么打到现在一个结果，刚开始的时候，大概2021年的时候，华为确实受到很大的冲击一度所有的业绩盈利通通有点明显的下降。但我看到，大概从2022年、2023年开始就已经重新开起来了。那么现在根本就是满血复活了所以用武侠小说里面我们常常看到一种场景，就是这个几个门派大决斗其中有一个门派，比方说华为派，那华为派掌门人同时跟美国的6家到7家的同样是天下第一的这个武林高手也是不同派别比方像高通、像英特尔像苹果、像微软，还有英伟达这些公司一起在这个华盛顿见就一家来抵6家或一家来抵7家，居然这个7家败下阵来起码这个华为没有输。所以这样一个情况呢还要注意就是这7家背后还有美国政府在后面挺，是吧？而且美国现在已经不讲武德了美国出来很多的手段都是下流的手段，比方抓人家的这个孟晚舟等等用这样一个手段居然没有办法把华为置于死地，而且让这个华为终于又重新开始站起来满血复活。在这个情况下你还不承认你输了，那我觉得你面子都没有嘛，堂堂大国，对吧？所以经济学人终于承认美国失败了。这一期的经济学人其中就有一篇呢，是专门针对华为的深入报道，分析评论华为的科技自主之路。没错在这个其实呢，美国自己呢也不是所有人都像美国政府这样子就是说会犯这样的错误。其实美国懂科技人，你比方说比尔盖茨，在这个特朗普开始要打压华为的时候就提醒美国政府千万不要这么做他说我们这样的一个做法只能会逼中国的企业去自主发展没多久以后他就会这个起来，而且会反超我们。那这个比尔盖茨就很清楚嘛，只是问题是做决策的人呢不懂科技嘛，就美国的国会议员、美国政府官员你只要看看美国国会里面前不久是吧，去年这个问那个 TikTok 这个 CEO 周受资对不对，周受资到美国国会里面去做听证会，你可以看看那个国会议员那个问的那个水平之差，你就可以知道美国现在的水平到了一个什么地步了所以美国犯这样的错误了也怪不得别人。这就真只能怪美国自己了。经济学人一改过去态度，也终于正面的看待中国科技水平。第二个角度或理由又是什么呢？那除了刚才我们讲这个美国打压华为失败之外，还给美国各方面一个第二个印象呢，我觉得就是跟最近大家特别注意到的中美在太空竞赛上的一种表现有些关系了这个就在最近呢，我们可以看到美国跟中国呢分别在太空领域有各自的一些活动中国呢就是嫦娥6号那么成功的从月球背面，这人类第一次在月球背面取得这个月壤然后出乎大家意料之外的这个不光是取得月壤的1900多公克这个这还其次，这回来的时候让美国军事专家让全世界的科技专家感到震撼的，就是他中国的这个嫦娥6号回来的时候呢接近地球表面的时候用打水漂的方式，我们知道这就叫钱学森弹道
这个一般国家根本做不到啊。如果那个东西后来变成一个军事方面的一个技术的话，那没有任何国家可以挡得住的啊。我相信最近对美国造成很大震撼是这个有关系啊。另外呢，我们看到同样是美国呢，最近不是有两个宇航员，就他们叫太空人嘛啊，这个用那个波音的那个什么星际飞船啊，那个星际飞船呢发射的时候是有问题的，但他勉强发射出去了，带病发射啊，终于发射到了国际太空站啊，但是现在发现到暂时回不来，因为这个飞船有问题啊，所以他又不好意思找中国，因为他里面有一个沃尔夫条款，他们自己定的就不准跟中国合作啊。他又不好去找俄罗斯，因为现在双方的关系很不好，所以美国现在非常尴尬。那么在这样一个情况之下，一方面美国的表现那么拉垮，一方面中国表现又那么亮眼出色，而且超过一般人预期，那你说经济学人他要维持世界上最棒的一种顶级的科学刊物，他还能做什么违心之论呢？是吧？是可以理解经济学人或西方现在的心情哦。好，还有一个第三个让经济学人做出了中国已经是一个科学超级大国的研判或结论的依据又是什么呢？好的，那么这一期经济学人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工作，他就收集了很多有关于科技发展方面的一些数据指标啊。比方说第一个，他这个引用一些这个咨询公一家咨询公司啊 ，Clarimate 啊。他的是专门统计各国的高质量的科学论文的篇数啊，这个高质量，因为科学论文很多嘛，一定要高质量才行。高质量的科学论文篇数呢，大概在2003年的时候，就美国是中国的20倍，到了2013年十年之后，美国只是中国的4倍，到了去年或前年啊，你可以像中国已经反超美国跟欧盟了，那这个变化非常大嘛，是吧？当然你就想进一步问这里面原因究竟在哪里，我们接下来的问题就可以解答这些问题啊。不仅这个。我们还可以看到其他方面的一些指数也有同样的现象。确实哦，从2003到2013再到2022，差不多每隔十年中美双方差距变化之大。那么从美国是中国的20倍到4倍再到被中国反超，简直是让人难以置信。对的，除了这数字之外，我们还可以看另外的一个指数，就是我们都知道国际间有非常著名的科学杂志叫 Nature， 对不对？就是自然杂志。自然杂志呢，它编了一个叫自然指数啊 ，Index， 用这个来测量各国的科技的水平。在这方面我估计美国人也大跌眼镜。是，自然期刊的确呢是科学顶级期刊了。那么自然指数应该又是一个衡量比较各国科研质量的权威指标吗？没错，这自然指数到底怎么编我们不清楚，但我们只要看它结果就可以了。在2014年刚开始编的时候呢，中国是排名第3，美国排名第1啊，而且中间差距很大。那么仅仅差不多就是十年左右，2022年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发现到这个变化啊，中国已经变成第1，反超美国了。而且还要特别注意，中国已经第1，美国第2，而且中国跟美国的差距还在拉大，不是刚刚超过，不是只赢个码头而已，已经拉大了。而且中国跟美国分别第1、第2，跟其他的第3、第4，所以比方说英国、法国、德国、日本差距拉的就更大。那所以套一句现在很流行话，中国已经遥遥领先了。所以从打压华为遭受到重挫，再到太空竞赛，再到科学论文与自然指数，如果不是个别来看的话，这美国在科学技术上的表现是今不如昔啊，似乎已经成为了一个全面性的现象了。你讲的没错，全面性啊。我们再举一个例子啊，就你比方说科学就是跟科研机构啊，包括各大学有些关系。那么还有一个数字，那就是全世界科学论文，当时高质量科学论文啊，最多的时间大学啊，全世界啊科学论文最多时间大学，其中7家是中国大学啊。那么换句话说，现在中国大学里面，比方说这个哈尔滨工业大学、北京大学、清华大学、浙江大学，基本上都跟美国的哈佛大学、跟英国的剑桥大学还有苏黎世的理工学院，这基本上都等量齐观了。所以这个现象呢，也值得特别注意啊。再来一个，我还想举一个数字啊，还有一个现象啊，这个现象如果举出来，让一般美国人看了以后，我相信大多数的美国人，绝大多数美国人看了以后更气馁啊，更无语了，等于是啊。哦，又是什么指标呢？中美对比差距也很大吗？是我们现在刚给大家数字都是现在看到的一个现在状态。那看未来呢？看未来就看年轻化嘛，是吧？我们接下来一个图板，请导播出一下，你可以看到现在中国在各个不同领域中的那些科技人员的年龄啊，你仔细看看。
啊，嫦娥五号那个团队平均年33岁啊，天眼就是在贵州射电望远镜哇、啊，这个直径有500公尺长的那个平均年龄才30岁啊，北斗卫星团队核心人员平均年龄36岁啊，天宫载人航天团队平均年龄32岁，你可以看啊，这个平均岁数才30出头哎，你看这个未来。这个前途无量啊，对吧？还有一个，你看啊，长征五号火箭总控啊，总指挥徐文晓才26岁，你能想象吗？才26，研究所刚刚才毕业了。嫦娥五号啊，连接器系统指挥员周成玉24岁，24岁才一个研究所还在读了，所以这个呢，我相信美国人看了以后更感到震撼。的确有趣，也很重要，更值得深思哦。这到底是怎么回事？短短几十年，中国的科技发展竟然出现如此巨大而又戏剧性的变化，着实让人感到费解。以前常有一种说法，说工业革命总是发生在西方，从未在中国，这样的论述以后还能够成立吗？而我们说中国的科技为何呢？以前很厉害，后来不行了，但最近似乎又开始恢复了起来，这又该如何来解释？精彩分析，马上进入切论古今。中国科技的表现近年来是突放异彩，不仅让美国及西方深感意外与压力，恐怕连许多中国人自己在欣喜之余也未必明白其中原委。石先生，您有什么观察与分析？有什么样的一个特殊观点与大家分享呢？我想这样说啊，就是一国家的经济发展跟科技发展呢，基本上有非常关联性啊。我不知道你以前有没有记得我以前曾经提过一个观点，就是说近代以来很多西方的人对中国的经济为什么突然间这几十年表现那么好都感到很奇怪，是吧？但是呢我提出一个观点，我说其实这没什么好奇怪的，因为中国的经济在很早很早以前啊，起码在1840年以前啊，从来世界处于世界前沿，而且是第一的啊，只不过在1840年之后，由于帝国主义殖民主义，中国经济发展表现就变差了。而现在就是这个新中国成立以后，特别是1979年改革开放之后，中国经济表现好，没什么奇怪啊，只不过是回归到以前的常态而已。换句话说啊，一般人看到中国经济过去很差，就是1840年之后，那是一种非常态，而现在只不过从非常态向历史的常态的回归，而历史常态回归就是中国第一的意思嘛。我记得您不止一次呢提过这样的一个观点哦，您的意思是跟中国经济发展的起伏走势类似，中国的科技在过去的历史当中也曾经表现出色，所以近年来这中国科技的表现亮眼，其实也就是向中国成为历史的常态主旋律回归而已。完全正确啊！就中国科技发展在古代的时候相当出色，相当出色，但是有一段时间以后就开始下来了。但大家的印象认为中国科技不好，就那一段时间就非常态的啊。那么现在重新开始向常态的回归，只不过划分点的不再是1840年，而是比较更早一点的时间。有什么样的依据吗？是学术研究的依据，还是考古的依据呢？都有啊，既有学术的依据，也有考古依据，而且两者相辅相成的。我这边提到一个非常重要的人物，我以前提过，就英国上个世纪有个非常著名的科学技术专家啊，他花了毕生的时间来专门研究中国的科技啊，然后写了一本书叫《中国科技科学技术史》。在这本书里面，他得到最重要的一个结论，就是全世界在西方的文艺复兴大概在15世纪左右吧啊之前。中国的科技是遥遥领先全世界所有的国家，是全球的最占的一个支配者角色。换句话说，中国科技在15世纪以前，在我的看法，起码宋朝以前吧，也是全世界第一的嘛。那李约瑟的研究与结论，相信很多人也是来自于考古的发现，但您怎么来评价这方面的一个依据呢？讲到考古呢，我觉得很有意思啊。我自己不是学考古的，但是我最近呢对这方面比较有兴趣。中国在新中国成立之后呢，由于各种原因啊，那么考古方面有非常非常重要的发现，比方大家最著名的一举70年代啊，秦兵马啊，兵马俑啊，是吧？然后呢，就是长沙的马王堆啊，然后就成都的三星堆，是吧？然后最近还有秦简，就是睡虎地啊，就是湖北的，然后还有2008年的所谓清华简，这些秦简就是秦朝的时候，很多人利用竹片上刻下的字留下来很多很多的证据。那么从这些考古这个墓里面啊，然后在秦简里面，你看发现到那不得了啊，那中国古代的科技，那开玩笑，你比方说这个兵马俑里面有一把剑啊，在刚刚挖出来的时候，它被150公斤东西压在里面，它剑是弯的，结果啊
把重物拉来以后，它慢慢就复原了。这个呢，用现在的说法就是它的材料有一种记忆材料，这记忆材料它恢复原状的啊。然后还有镀啊，一个镀铬啊，这个东西是西方大概在19世纪、20世纪才有的，但那个时候中国已经镀得很好的啊。这些例子举不胜举啊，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中国古代的科技。远远超过一般人想象甚至于理解的地步，甚至你到了现在你还没办法恢复那个我们可以看到在古墓里面所看到各种啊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些科技。是，说到这些考古发现哦，大致也能佐证李约瑟的研究成果，也就是呢，中国古代的科学技术确实处于在世界前沿。但这里有个问题啊，为什么呢？如李约瑟所说的，中国的出色表现多在15、14世纪或甚至是宋朝以前呢？对，我相信我如果是吕约瑟也会问这个问题，因为他花了一辈子的功夫研究中国科技，发现到，哎呀，以前真是太精彩了，为什么到了后来就不行了呢？为什么工业革命在西方发生，在中国没有发生呢？啊，这就非常著名的一个非常著名的叫李约瑟难题这么一个说法。这真是一个大灾问哦！相信很多人心中也有这样的一个疑问：为什么在古代中国的科学与技术如此了得，但后来却不行了？到底为什么呢？这个被称为李约瑟难题的这么一个东西啊，就很有意思。李约瑟提出来，但李约瑟自己没给到答案。但我们说这个李约瑟难题现在有答案了吗？以我个人这个我不是专门研究科技的，但是我好像看到还没什么答案啊。但是我自己觉得我对这个问题可以提出一些粗浅的一些看法给大家做个参考。哦，也就是您能提出一些有针对性的线索或方向的意思吗？这具体指的是什么呢？没错，那我认为特别值得注意的是一个时间的概念啊。我刚前面举了一些例子啊，比方说兵马俑的例子、马王堆的例子、三星堆的例子等等等等，你可以特别注意到啊，这些古墓基本上出土非常多的高科技的玩意儿，它的时间点基本上都在汉朝，特别是汉武帝之前。你比方说马王堆是汉景帝的时候，那兵马俑那个时候更早了，就先秦时代、春秋战国了啊。所以这个时间点很重要，你要去仔细研究啊，为什么在那个之前中国有那么好的科技发展，而那个之后中国的科技发展各方面表现就平平凡凡啊？这其中到底有何玄妙呢？为何以汉朝为分界，尤其是具体到了以汉武帝时期为界呢？好的，我们想研究中国历史人一提到汉武帝都会想到汉武帝很重要一件事情，就是罢黜百家，独尊儒术，对吧？所以我们今天这个答案就跟这八个字有关系。这个独尊儒术换成百家，这个百家里面有没有一些懂科技呢？起码儒家，我们知道儒家里面有很多很多好学问，这个我们必须承认。但是有一点确认的，就儒家基本上不谈科技的啊，这一点啊，大家可能没特别注意，你在这么一听以后，你发现了是对的啊，儒家没有谈科技的，是吧？听起来很有道理哦，所以您的意思是从汉武帝独尊儒术之后呢，就影响到了中国科技的发展？对，应该这么说吧。这个汉武帝的独尊儒术罢黜百家，应该说影响到中国科技发展是第一步啊。光这一步还不太严重，因为你独尊儒术，大家还可以有机会的话，有兴趣还可以看看其他百家的，对不对？但是到了隋朝、唐朝以后，我们都知道中国改成有了一个科举考试。科举考试就是这个万般皆下品，每个人都希望能够升官发财，那么就需要考试。那考试的话，就是考那些八股的五经啊，这个八股了，对不对？那所以这个其他的学问就没有人去念了，这就大大的影响中国的科技的发展了。明白了，天下读书人都要参加科举考试，都要全力以赴地研读儒家学问，就几乎没有机会去涉猎儒家之外的学问了。但这里有个问题，您的意思是儒家之外有些家是懂科技或是以科技见长的吗？我们经常讲这个百家，其实严格的说没有那么多了啊。一般来讲最多就12家啊。这个12家里面有些家还都比较勉强的，比方名家这些都比较勉强啊。但是呢，我们可以特别注意到刚才我前面讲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区别，就是在这个十几家里面或者百家里面，真正不排斥或者特别喜欢科技的少之又少。绝大多数你们道家啊什么的和这个儒家基本上不碰科技的，真正有这么一家是专门对科技特别有兴趣的啊，那就是墨家，墨子的墨家。相信大家都有听过，这个孟子也说过“飞扬即墨”，这个墨指的就是墨家。那何以见得墨家跟科技有关呢？对，孟子讲过啊，“天下之言，飞扬即墨”啊，就是那个时候呢，大概就两大家，一个是杨朱啊，一个是墨家。当然他们的主张啊有相当大的区别啊。我刚刚特别讲的墨家的最重要的区别、最重要的差别啊，在哲学之外，最重要差别就是他科学技术特别厉害。所以刚才我提到李约瑟那本书啊，《科学技术史》，中国科学史特别推崇墨家在中国科技方面的一个表现。
那么现在我们已经了解到了，从各种的资料里面了解，墨家是一个非常了不起的科学家。严格的说，中国第一位科学家应该就是墨家，墨子，是吧？他不但是光学、力学啊，这个天文啊，乃至于逻辑、数学都行啊。这个我们在中学的时候都读过一个物理学，里面有叫小孔成像，最早人类最早就是墨家啊先提出来的，你看多厉害吧，是吧？另外还有就这个什么数学啊等等，九九乘法表也跟这个墨家可能有点关系，是吧？那么所以我再提一个数字，就要一个例子，就2016年中国发射的人类第一颗量子卫星，这人类的啊，美国都没有，到现在为止美国都没有，就是人类第一颗量子卫星，中国取名取得非常好，就取名墨子号。这表示中国的当代的科技人员对前辈墨子的一种尊崇。原来如此，中国的科技水平古代果然就已经位居世界前沿，但汉朝独尊儒术之后呢，墨家也就不被背在重视了。那么近几个世纪以来呢，中国的科研技术也就江河日下，但中国科技最近又重振雄风了，这该如何来解释呢？精彩分析，请继续收看《评说新语》。今天的《评说新语》实验生，我们聊什么话题呢？一个比较有趣的题目，我把它叫做科技 DNA 啊，这个什么意思呢？就我刚前面不是已经分析了吗？中国科技，包括李约瑟所讲的，中国科技在古代是非常非常棒，天下第一的，是吧？说明中国的科技 DNA 也是天下第一的，是吧？但是呢，后来不行了，这个必须看到了。后来不行的原因呢，是什么原因呢 ？DNA 睡着了。是吧？但是为什么最近大家开始不得了了？光这几十年，连这个《经济学人》杂志都开始评价中国科技变成一个大国了。这什么原因呢？我觉得这个 DNA 开始复活了嘛，是吧？但中国的沉睡的 DNA 为什么开始复活呢？我觉得第一个很重要原因就是1905年，就清朝末年的时候，把科举制度给废了啊，这条很重要啊，要不然呢，这个中国人就没有人去科技了。然后1919年五四运动啊，我们就要重新拥抱了科学，这一点很重要，是吧？然后，所以你可以看到民国时期大家就辈出啊，然后到1949年新中国成立之后，继续延续这么一个大时代潮流。然后到1979年改革开放之后啊，这个经济发展了以后，这个环境就更好了啊，更是出现了刚才讲都年轻人啊当家了。所以我觉得中国的现 DNA 不但复活，而且是大放异彩，这将让全世界，包括中国人自己都感到惊讶。但你今天知道，我们今天知道这个中国的这个 DNA 为什么复活的一个原因。所以我今天在这个节目最末尾，我就希望我们今天讲文化复兴，就希望重新复兴的不光是儒家，而是诸子百家啊，特别是重新去认识墨家。视频天下，关注天下，希望你喜欢，下周同学再会。